嗨，大家好，这节课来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应该怎么给自己的影片搭建背景音乐和如何修改调整背景音乐的进阶剪辑技巧。首先，我们在配音配乐的时候，第一件事不是如何搭配、如何对位音频，而是首先要调整音频到合适的音量。所有的影片中，人声和背景声的比例是有要求的。为了数据的准确性，这里我查阅了例如奥斯卡电影的标准。زي خاف I ordered you to stop, Yusuf. أعطيها اشرب. 又例如是 BBC 采访的片段，还包括一些纪录片、央视等采访的片段。 Who doesn't love Anne Hathaway? Thank you for That's coming very nice. back You know, to the... but you know when you have a moment, you're just like, oh, I'm going to remember that forever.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at. Yeah, there you go. It just happened. Come on, the roots. Thank you. Hi, everybody. 这里整理出一系列的数据来给大家作为标准。首先，人声是一定要比背景声更加突出的。人声根据不同的场景需求，音量建议设置在-8至0dB 之间。如果是广告 Vlog 类的视频，那么背景音量相对可以凸显一些，来带动观众的情绪，所以音量可以设置在-20至-12dB。而教程类和采访类的视频就要更加凸显人声了，背景音乐就不能太抢戏，所以背景音乐音量要降低一些，需要设置在-30至-20dB 之间。所以我们要根据不同影片的需求来合理的调整人声和背景声的占比。例如这里我们打开剪映，把一段人声和 BGM 音乐导入进来，先把音乐添加到时间线，我们来播放一下。很明显，这时候音量已经是炸了。从音量波形图我们可以看到，这段音频已经是有音量爆红，超出了安全区的现象。在剪映里面，我们可以通过选中这段音频，然后点击预览图这边的这个音量显示器，那么在右下角就可以观看到音量实际的数值了。现在我们来播放一下，可以看到音量是在0dB 以上就已经超标了。根据刚刚的介绍，我们可以把背景音量减少一些，直接在时间线音频这里就可以快速的上下调整音量的大小。我们也可以在右上角基础属性里面，通过滑块或者是输入对应的数值，更精准的调整音量。不过需要注意的是这里的数值并不代表最终的音量值。例如现在我设置成-6dB， 它的意思就是在当前音频原本的音量基础上减少6dB 而已。最终实际的音量值，我们需要在右下角显示的音量为准。这时候我们可以把人声的音频导入进来。现在很明显 BGM 音量已经盖过人声的效果了。嗨，大家好，这节课来给大家推荐几款，所以我们得把背景音量减少一些，让它减少22分贝。这时候再来播放一下。嗨，大家好，这节课来给大家推荐几款在日常。现在人声就很好的凸显出来了，但前面也给大家讲解过，人声本身的音量也是需要调整的，需要设置在-8至0dB 之间。这时候我们还要检查一下人声的音量值。检查的过程中，我们一定要把其他的音轨关闭掉，不然它们之间的音量是会叠加一起计算的。我们按一下 V 把下面的音乐关闭掉，单独播放一下人声，刚刚的网址去，那么就可以去除水印了。可以看到，现在人声的音量其实是偏低的，是在-12dB 至-10dB 之间。那么我们就可以给它增加3dB， 让它去到我们规定的-8至0以内的区域。大家能够看到，像这个视频我就是已经 pause 过了，那么它就会在 pause 栏里面，这样就没有问题了。我们把背景音乐再开启回来，把 logo。我们只需要点击视频的分享按钮，这样就是一段合适的人声和背景音乐的配比了。另外，我们在做片子的时候，并不是一直都有人声或者是旁白的。例如这里我把人声提取其中的一段出来，当人声或者旁白只是在影片中某些地方出现的时候，这时候我们就不能还是那么死板，固定设置背景音量的大小了。而是应该在没有人声出现的时候提高一点背景的音量，
而在人声出现的时候，拉低一点背景的音量，那么就可以用到前面课程给大家讲解过的关键帧技巧，在人声将要出现的区域，给背景音乐的音量打上一个关键帧，在朗读结束后一点的位置也打上一个关键帧，然后在人声刚好开始说话的时候，我们可以降低一点背景音乐的音量，让它去到-22 dB 左右。同样在说完话的位置也降低-20 dB 左右。我们来播放一下。我们只需要点击视频的分享按钮，这样就相当于复制了这个视频的网址，然后就可以直接下载到去水印的视频了。这样就可以更加动态和智能的，该突出音乐的时候突出音乐，该突出人声的时候突出人声。前面给大家讲解过人声和背景音乐相互的搭配，但很多同学在给影片配音的时候就是这样简单暴力的把一段背景音乐添加进去，调整一下合适的音量，这样就完事了。但实际上，完整优秀的音效配置，除了背景音乐外，还有很多其他的元素和需要注意的地方的。我们除了添加背景音乐外，还需要给影片添加拟声。所谓的拟声，这个很好理解，就是模拟现场中实际的音效。Laura， 例如这里枪管上膛的声音， Laura， 钢铁爪子出现的声音， Laura，No，No， 拳拳到肉的声音， Move，Go， 捡起书包的摩擦声，枪声、脚步声等等，这些其实都是后期配音配上去的。除了拟声外，还有两个很重要的音效，就是底音和加强音。所谓的底音，它是和背景音乐有显著区别的，它没有明显的音乐节奏，主要是起到带起氛围，让观众观看的情绪能够更加的投入，身临其境。其中最典型的底音就是类似这样心跳的音效。在悬疑片里面是经常用到的。接着是加强音效，这里最典型的就是 riser 上升音效。在镜头情景突然改变的情况下，经常需要加上一个 riser 音效来突出情节的反转，然后还有一些转场声和特效声，都是属于加强音效的范畴。这里面的几种不同的音效，在戏剧迷这节课的课程学习文档里面都有给大家提供。大家在后期配音的时候，一定要在脑海里面了解到这里面几种不同音效分别的作用，它们之间相互叠加起来，共同发挥作用，整体的音效才会好的。下面我们来看看一个例子，来加深一下这些音效的理解。首先，背景音乐不一定要在一开始就加入进来，例如这里是先铺上一段底音、环境音，然后再加入背景音乐进来。接着就是一个非常明显的 riser 加强音，用于情景的改变。然后就是跑步的拟声，还能隐约的听到警车响起的环境声。这里转弯就有一个明显的车声环境声。在没有人声的时候，就可以听到背景音乐进行了适当的加强。这里又是一个典型的 riser 加强音，然后是滑动摩擦的拟声。所以我们搭配音效的时候，除了合理分配不同音效的音量配比外背后还是有很多细节的音色需要组合搭配的。最后来给大家讲解一下，在我们实际影片音效的创建中，
非常有用的进阶衔接技巧。像这里，我们的背景音乐往往是和我们的影片长度不一致的，影片结束了，背景音乐还没有停止。这里我们需要背景音乐和影片同步的结束，有2个方法可以实现。一就是用音频原始的结尾来结束，所以我们大致的先把背景音后面切1刀，然后找到画面要结束的一帧，让音频结束的波段刚好和结束的画面重合。我们来试听一下。可以看到，这样就有非常好的结束点了。但现在我们需要处理一下前面重叠的部分。如果只是这样生硬的衔接在一起，我们就可以听到非常明显的断层情况出现了。最简单快捷的方法就是2段重叠的部分，通过滑动音频滑块，让上下2段音频过渡之间有一个渐入渐出的过渡。这时候我们再来播放一下，效果就要自然很多了。如果想要衔接更好一些我们还可以用到前面给大家讲解过的加强音 riser 音效。很多时候我们的视频是不单单只用一个 BGM 的，例如我们找到最后主角从便利店出来，发现单车被人家偷了，反转滑稽的情节，那么就可以在这个情节反转的位置打上一个关键帧，把前面的 BGM 在这里截断掉，然后加入一段搞笑的 BGM 进来。如果这样直接生硬的过渡会非常的突兀。所以我们可以用到刚刚渐入渐出的手法，来让它们之间衔接起来更加自然一些。为了效果更好，我们还可以加入一个 riser 音效进来。我们来播放一下这个 riser 上升音。这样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riser 音效同样波峰最高点放置到标记的位置，再把2段音频衔接起来。可以看到，这样衔接就会更加的高级和舒服了。最后我们同样需要把搞笑的音效停止掉，这里就换一个方法来同步停止。我们同样可以加入一个加强音效进来，首先在结尾的位置打上一个标记，然后把结尾的音频裁剪掉，加上一个简单的淡出，接着拖入一个重击音或者是转场音效进来。我们来试听一下这个音效，那么就可以把这个音效放置到结束的位置，同步配合调整一下结束的 BGM， 那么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用加强音来戛然而止的停止效果了。OK， 这就是关于音频组合和衔接处理的技巧讲解。下节课我们就来完整的给这段影片进行配音操作，让大家从头完整的了解一下整个音效的搭配创作流程。那我们下节课再见。